天宇，今天我生日，晚上的生日聚会你可一定要来哦。生日？那不是为他花钱的大好机会吗？今天你生日啊，怎么不早说呢？走，带你买礼物去。不用了，天宇，你晚上能陪我参加聚会我就很满足了。不行，聚会要参加，礼物也必须买。走吧，我们去珠宝店。哎，来客人了，你去接待吧。嗯，我才不去呢，这俩人一看就是一对穷学生，指定开不出什么大单来，要去你去。哎，你好，麻烦把你们这里最好看的项链都拿上来。看来这人不仅穷还喜欢装批啊，像这种一上来就吵吵要最好的，看了价格后铁定没下文。那你们看看这款吧。嗯，才1500，这就是你们店最贵的项链？不是，但我劝你还是看这条吧，它比较适合你们。这条太便宜了，来条大点的钻石项链吧。钻石项链还要大点的？你知道一条1克拉的钻石项链要多少钱吗？至少150000，你买得起吗？你买不买得起，一会买的时候你不就知道了吗？尽管拿出来就是了，就算把你们这里所有的首饰都买了，对我来说也是轻而易举的事。呵，口气可真大。我告诉你，你这种人我可见多了，想装瓶你可来错地方了，本小姐恕不奉陪。你怎么说话的？你们平时接待客人都是这种态度吗？我就这态度怎么了？不满意可以走啊。你天宇，算了，咱们换家店买吧。不行，这种嚣张跋扈的销售员一定得制止，让他知道什么叫社会的毒打。侯天宇突然想起加入富豪俱乐部时曹德顺给他的二维码功能，使用此功能可以呼叫最近的俱乐部服务商，而全国的商场几乎都是俱乐部成员的产业，所以基本上百试百灵。行，那就试试。很快这家商场的负责人便来到珠宝店，终于在人群中发现了侯天宇。侯总，不知道您来了有失远迎，这是见面礼。不用，我这多的是。奇怪，商场负责人为什么要对他这么客气？你们商场导购员的服务有待加强啊，我想买一条好点的项链送你朋友，他不但拒绝为我服务，还骂我装批，你说怎么处理吧。是谁哪个不长眼的敢瞧不起侯总？站出来，能够在富豪俱乐部呼叫我的人至少有100亿资产，绝对不是我们能得罪得起的。王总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又是你，这个月投诉你的订单已经有18件，你怎么就不知悔改？我平时都是怎么培训你们的你都忘了吗？人事部吗？把1楼金店的导购全给我换了。王总，我知道错了，能不能高抬贵手饶了我这次？这里福利待遇这么好，我可不想丢掉这份工作。王总，我在旁边可什么都没干啊，您总不能无缘无故也炒我鱿鱼吧。你什么都没干，你的投诉订单也少不到哪里去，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俩就是一丘之貉。我保证我再也不敢了，我上有老下有小，指着这份工作养家呢，您把我辞了我们全家该怎么活啊。那行吧，念在你这次无功无过的份上，你就暂且先留下。耶！而你现在立刻马上走人，留你在这里只会坏了我商场的形象。没想到这个富豪俱乐部的二维码功能这么好用，简直是装批打脸神器啊。侯总，是我们待客不周，作为补偿，里边的首饰您随便挑，算我的，您看行不？那可不行，我今天就是来花钱的，不要任何优惠更不要免单。诗诗，你看喜欢哪个尽管挑，千万别给我省钱。侯总您看，嗯，这条项链如何？钻石有3克拉，非常闪耀夺目，价格80万。80万，这也太贵了吧。不贵，一点都不贵，还有没有更贵的？有。哇，这条项链堪称鸽子蛋，钻石有足足5克拉，是罕见的高品质彩钻，也是我们的镇店之宝，价格150万。150万，天宇，150万买条项链我觉得太贵了。我不要你觉得，我要我觉得刚刚好。就他了，买单。恭喜宿主为画师师花150万元，获得万倍返还奖励150亿元。又一个150亿到账，美滋滋。天宇，好看吗？好看，好看极了。天宇，你对我真是太好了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报答你了。不用报答我，只要你让我为你花钱就行。啊？哦不，只要你接受我的好意就行。哦。姓名画师师，年龄19岁，分数96，评价为他花钱可得万倍现金返还奖励。咦，师师的分数加了一分，原来为他们花钱装扮得更漂亮也能加分啊。哇，走吧，你的好朋友们都在酒店等你呢，我们现在过去。嗯，好的。